有时候忙起来恨不得一个人可以变成两个人用，穷起来巴不得一分钱可以当两分钱花。年关了，来教你们怎么用一个鸡蛋的钱做成两个鸡蛋吧。我爱你，无畏人海的拥挤，用尽余生的勇气，只为能靠近你。经过冰冻的鸡蛋，蛋黄不会像生的一样到处乱流，也不会像全熟蛋一样干干巴巴的，吃起来口感软绵呢。